经过这一次行驶中的体验，我发现这个注册空调有个严重的问题。今天的第一件事，先装这个电池。我打算把这个电池装到这个位置。现在师傅已经在准备了。经过最终研究，现在已经确认好了，这个电池就跟我原车的平行装就好了。他说这样子又受力，然后也耐用一点。这玩意反正我也不懂，听师傅的安排就对了。他想怎么焊就怎么焊，能给我焊牢固了就行。160是吧？好。现在这个架子已经搞定了，看一下，还可以吧？非常漂亮啊！因为这两边都有缝隙，下面垫了个木方，然后呢，进这个紧身器，中间给它勒了一下，免得它晃动。朋友的车还在外面等我呢，刚刚我的手机关机了，我都不知道。就一个人，百稳百重吗？好了，我接到单了，我就想走了，拜拜。现在可以看得到，我这个主电瓶26.2伏，副电瓶也是26.2伏。我们本次运输差不多2个钟吧，看一下它能充多少电进来。然后呢，我这个空调现在是在运行的状态，看到了吧？这个 AC 的灯是亮的。很多兄弟说短途运输充不了什么电，电池都不会满，很容易就废掉。实际并不是这样子的。像我们短途运输的，虽然说这个公里数跑的不多，但是并不代表我们这个运行的时间就短。一样的，你跑个小短途也得1-2个钟，跑个几十公里也得个把钟，它同样也是在充电的。这马上都快放假了，这中外运根本都没有车啊！你看，经过这一次行驶中的体验，我发现这个注册空调有个严重的问题，那就是过那种颠簸路的时候，这里居然有异响。现在行驶了1个多钟，我再给它连接一下，看一下充了多少电进来吧。现在副电瓶电压是26.6伏了，主电瓶也是一样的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空调这里也有显示电压。这个一路行车过程中，我也是运行的，毕竟是在运行中，所以说它充的电比较少，我也能理解。如果说我把它关闭的话，应该1-2个钟就可以把电池补满的。